你们确实没办法参与到下一阶段的比赛。说发哥这场也特别猛，哇，太好笑了！太好笑。发哥是我们现在看来进步最大的、最好笑的吧？最好笑的，我敢这么说。王德发，因为我确实没他好笑啊。你紧张啥呢？我怕你否认。怎么又像黑木子了？王德发确实是，他又不是不懂脱口秀的。王德发确实可以的，很炸。他懂脱口秀，他不懂人情世故。他们可能就是现场特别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德发。哎，今天分享一下我的焦虑。焦虑啊，焦虑就是我是89年的，我今年已经35岁了。你上去吧，赶紧。我年龄有点大了，真的觉得自己大就是一瞬间。前两天我出去打篮球，打野球啊，啪运动挺好的。打一小哥们儿跑过来，哥，你多大呀？我一想我打篮球，你问我年龄，说明我打得不错，我还挺开心的。我说甭提了，哥们儿今年已经35了。我一说完啊，他跑过去跟他朋友说：“哎呀，咱们今天动作都稍微小点啊。”我们班有一老人，真的朋友们，老人我从来没想到我能活到这么一天，老弱病残孕，我是头一个。我一投篮，他把手一背说：“来，您投。”啊，真的，我都跟杜甫都共情了。听过那首诗吗？南村群童，欺我老无力，阴阳怪气，第四密啊。那一瞬间，我突然意识到，我已经35岁了，我已经到了一个可以倚老卖老的年纪了。真的，我想好一个办法，就是我这样回复他，我说：“小哥们儿，那你多大呀？”那无论他回复他多大，我直接来一句：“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我随便扣。哎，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。”我能打死你。对，典型的有点倚老卖老了啊，说出来让他害怕，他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跑过去我说：“哎，小哥们儿，那你多大？”我态度特别好。他说：“哥，我06的，06的朋友们，2006出生，那真的太小了，对吗？就那一瞬间，我都不知道他几岁啊。我站那儿，我都开始做心算了。我说：“你稍等一下。”我开始过脑子了，24减06是18，我是89的，我18的时候那是07，比他出生还晚1年。真的，我都开始胡言乱语往那一站，我说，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我18岁。数学生好。我还好。我一说完，他懵了。我那一下说：“哎，这话什么意思呀？”语言失去沟通的效果，从他面部表情看得出来 ，CPU 给他烧没了。他往那一站，琢磨半天说：“跑过去跟他朋友说，你走，咱们上那边打去。”真的。对付阴阳怪气啊，这胡言乱语确实有用啊，确实有用。35岁还有什么比较难受呢？就是想想细节啊。就前两天我女朋友亲口跟我说，她说你最近注意一点，你现在有点中年油腻了。真的有吗，朋友们？你上。男生是接受不了自己中年油腻的，对吧？接受不了。我反驳，我说不可能，我天天打篮球，永远是少年。他说：“哎，你自己都注意不到啊！你讲脱口秀的时候，讲着，你嘴角都开始起白沫了。”真的，有时候你这话说的越多，你这白沫起的越多，观众都听不下去，开始看了，说：“哎呦，这
哥们儿他是打俩唇钉吗？他是。只能是黄德华，不能是黄德华。旁边还解释呢，啊，唇钉啊，我以为他中毒了呢。真的特别过分啊！尤其脱口秀演员特别过分，一点不尊重我，你知道吗？会吃火锅，我说你好，服务员帮我打点沫。他们说，哎，先生是先打锅里还是先打嘴里的？我。哎，白沫能理解，话说多了，中年油腻我真的接受不了啊！我从小到大，我感觉我成长的过程中，我从小接受的反馈全都是人指着我鼻子说：“哎，你像个小孩啊，你长不大，没有责任感，哎呦，你太不成熟了。”突然有一天，哟，中年油腻，感觉我的人生只有2个阶段，中间连个分界点都没有，哪天变的我自己也不知道。人生道路前面走着其实挺自卑的，你知道吗？男生就怎么办呀？像个小孩儿，长不大，我还没有责任感。突然一瞬间，嘿，白沫。没有可干无啊！大哥也爽了。不知道哪一瞬间就变了，真的，有点恶心，下回改一下。哎，但是中年人真的，我觉得年龄大了学会低调，对吧？学会低调，年少轻狂，年龄大了是不能再狂了。我年轻时候挺狂的，以前这节目也参加过，啊，如果大家看得够仔细的话，对，那会儿太狂了，上节目真人秀往那一坐太狂了，导演组提问我从来不回答。我就把他的问题重复一遍，加上自己的笑声就行了。往那一坐，他说：“你觉得周奇墨是天花板吗？”我说：“周奇墨是天花板。”他说：“你觉得呼兰敢挑战你吗？”我说：“呼兰想挑战我。”这才是大笑片。他说：“那录完节目吃盒饭吗？”我说：“吃啊。”非常低调啊，非常低调。现在低调多了，真的，我真的觉得是什么年龄干什么样的事儿，对吧？35了就得成熟一点，对吧？你看，孔融让梨，他只能是7岁，你让他35岁让梨，拿梨那哥们儿他也疑惑了，说什么意思？我吃大的，你吃小的。减肥啊，戒糖，哎呀，司马光砸缸也是，那司马光35岁能砸缸吗？那司马光都惊了，往那这说，哥们儿，什么意思？35岁怎么还掉缸里了？他那朋友也不好意思让他救，说没事儿。好神经病！我就是有一会儿。话说回来，真的35岁有好的一面，有好的一面，真的会变得越来越自信的，对不对？不然为什么敢站他呢？对不对？我觉得男人就是这样，你年龄越大就变得越自信，巨自信。我现在觉得我自己特别帅。对，不是，我觉得我不是那种女生一看说哥哥帅，不是那种，我是那种气质上越来越这种中年油腻的不羁的帅。哎，大家能懂那种不羁的帅吗？男生能懂啊，放荡不羁，什么事儿我无所谓，真的，我讲笑话你们不笑，我无所谓的。我在外面吃面，我态度特别好，我说服务员您好，有筷子吗？他说没有，我说哦，我无所谓。服务员都惊了，说哦，他好帅呀。
真的，对吧？男的就是这样，你越无所谓越那种不羁的帅。我还是觉得，我觉得不羁是挺好的品格啊。我无所谓。我坐打公交的滴滴打公交，我无所谓，老无所谓。再来一遍。我打了一滴滴啊，师傅说是0833吗？我说你不管啊，你开你的，无所谓。他都惊了，很疑惑的看着我，看半天说你是打俩唇钉吗？好了，我今天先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我走吧，谢谢。发给他们票，以后不会再卖30张了。发哥真有希望，还是赢了。Harry 压力好大。厉害！来，各位别光顾着嗨，准备倒计时。无所谓，哎，来，无所谓。谢谢。走吧，重新再回到脱口秀，你觉得最大的差别是啥？就是自信了，太自信了。就是无所谓，对。我就想看看你当年的那些画面有吗？哎呦，大家好，我是吴昊，这里是汪德发，我们是无法幽默。你真的很狂，反正我觉得呀，不管谁碰上我们，就和这个配戏一样，没什么可说的，直接上场就把他们所有人炸掉就完事了。就你这个语言能力，你上过学吗？就你说脱口秀这个叫职场吗？我说你这也不是 new school 啊，你这撑死了叫 middle school。雨琦姐，你今天一直都怪怪的。从来没想过抱谁的大腿，谁不让我突围，我拉他下水。我们把相片都随身携带，不光要突围，而且杀进决赛。哇！哎呦，靠你们了！厉害！不好意思啊，今天表现的确实有点杠，应该他们实际水平要比这个要好一些。这是德发同学第3次来了，真棒！我怎么觉得我今年1年都在录说唱节目呀？德发同学变化之大，以至于张雨绮完全没有认出来。主要是真的，我真的没想到你都到中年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太快了。35岁了已经。不是谁规定35岁就是中年的？真的。联合国不是规定说40多还是50多是中青年吗？对，而且德发他都40多了。对，我仰天长啸，我这。哎，我特别好奇，今天这个场子是你演过最炸的一个场子吗？我觉得是。是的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爱你们。你刚才自己心里是不是觉得特嗨？我特别嗨，我演得特别舒服，对，到了一种表演的状态，那是在台上最大的享受。哎呦，可遇不可求的。是的，而且今天你是出来的帅。谢各位，谢谢。来吧 ，Harry， 请到台中央。我们现在呢，从好笑圈开始，2位的成绩是同时亮出来，分数高晋级，分数低离开舞台。来看一下2位你们分别得到的票数。发哥会贼高，发哥应该会190。很难选，对，很难选。突然感觉只有他能打。Harry 不低的 ，Harry 至少175。谢谢。加油！不错，发哥这些年的隐忍，就像你说的，厚积薄发出来了。德发185，
谢谢大家，谢谢。185，Harry 非常好的成绩，175。好成绩，好成绩，已经很厉害了，很好了，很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我们先要恭喜德发顺利晋级。谢谢大家，厉害。可以，发哥。突围赛是我的一个开关，我这个开关从来没开启过。今天开关给我点开了，我说那我知道怎么写了，写稿嘛，那大脑里的东西你就把它转换成文字，台上一讲。你觉得今天演的好吗？我觉得今天演的好吗？我个人认为，有很多人说别人油腻，然后但是油腻的所谓被说的那个人，他也许并不知道怎么不油腻。我觉得他这个真的挺好的，能化解这件事儿，油腻终于通了啊！我觉得现在在提我们的组合，属实是有点门不当户不对了。Harry 有什么话跟大家说？没，挺好，就比赛就是这样嘛，就无所谓，挺好。就是以后就希望更多的线下演出，大家都关注一下吧，多看，就是这样，对。好 ，Harry 将离开这个舞台。争！帅！ Harry 这种离开他不会难过的，因为他演的舒服，他这种是很好的，很好，差一点点。比赛就是残酷嘛，肯定有赢的，肯定有输的，也没办法。我的表演的部分我比较满意，然后王子发就是比我好，对不对？今天就是比我好，就没问题。一个外国人，然后用中文他的外语做如此流畅的表达，他涉及了很多非常难以涉及的领域，他很高级。Harry 讲的其实挺好的，打破了一些禁忌啊，还有整个现场的表现力啊，我觉得得票都还挺高的。他走还是就是有点遗憾的。我们下面呢，又是一位给大家很多期许值的选手要上场了。谁呀？会有惊喜。哎，掌声欢迎张慧。大家好，我叫张慧。我有个困扰，我不笑的时候，有人说我凶，还说我强势。我说长得凶就强势吗？你要举一个真的觉得我强势的例子。他说他得想想。我说那你好好想想，今晚8点之前发给我。其实我也不是天生就这样。小学参加联欢晚会，我去问化妆老师可以给我画吗？老师说还不行，让我再等等。结果我妈知道之后就说我，你要这么说，老师给我画吧。我说为什么呀？他说直接发出命令，别人就会执行。还能这样子？我学到了，妈妈打开电视吧。这件事情对我的性格影响很大。长大之后发现这个性格实在很难找男朋友，我就去找了一个专业相亲网站的红娘。他说套餐价格一般是8000到1万，让我付18000。18000，我的问题这么大吗？他们的经验是不要提前看照片，直接当面聊，比较容易成，所以会给我安排6个男人盲盒。我说可以，没问题，我倒要看看什么样的男人3000一个。他还交代我个暗号，中途他会进来我们见面的这个房间，问我杯子里要不要加水，不加就是不想聊，加就是想聊。没有想到相个亲把我给渴坏了。记得我跟第一个盲盒刚刚面对面坐下来，我就有点不想聊，因为他有点丑。但我什么都没说呢，他就对我皱眉了。就你啊，自我介绍一下吧。哎呦，开到了和我一样强势的同款啊。
我说还是先介绍一下你做什么工作的，行业有什么前途？你为什么还没结婚？知道自己问题在哪了吗？这个时候红娘敲门了，她刚刚把头探进来，我说不用加水，把水给我倒了。我觉得红娘跟她有个不一样的暗号，因为她这个时候她就开始在那边系鞋带，她的皮鞋都没有鞋带。我心想我都花了钱啊，怎么安排这种看不上我的人来啊？这种不是免费，平常就可以见到很多的吗？而且我都有点点好奇了啊，那他是花了多少钱见到我的呀？我觉得是红娘的工作没有做好，但我家里人像我爸就觉得是我太冲了，把男人都吓跑了。他说你讲话温柔一点，加点语气助词。那我怎么说？不喜欢你的工作哦。怎么不考虑换条赛道呢？我爸说你不要再阴阳怪气了。我不理解为什么有的人提出要求、发出命令就叫有决策力、有领导力，而我做同样的事情就叫给人压力。会有人说他们好 man 啊，怎么没有人说我好 woman 啊？好 woman 啊！我爸看我这个态度，就在我们家人群里转发了一个视频，标题“女人太强势，家庭都不会太幸福”。这个有梗，东明。把我都给看笑了。我觉得女人太强势都不一定有家庭。但我爸发视频的时候没有艾特我，我妈以为在说他。他在群里回复不喜欢你的家庭哦。我好担心他们吵起来，所以我就把我们的家人群解散了。我现在已经决定就做自己了，我这样的自己我也会咬牙做下去。不要跟我说什么撒娇女人最好命，我们强势女人不要命。讲完了，大家投票。投票！要投吗？我该忠于我的良心，还是忠于现场压力？忠于我的压力。我跟你说的吧，作为男性，我就觉得有点颓，连伸手的勇气都没有，差点唬住他们。来，各位，倒计时开始。好，其实我不觉得张慧强势，我觉得在生活里面，她就是一种表达的方式嘛。然后你身边也有男生这样，有女生这样，都很正常呀。所以说回到张慧，张慧，你的这些脱口秀的创作是源于你自己的生活当中碰到的事儿。没错。然后确实有人劝过你说不要强势。有啊，视频是真的。做自己就好。其实当时他站在这儿就跟教官一样，然后在那说对不起你，然后对。我想问你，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我也没有通过这个节目有要相亲的意思，没有。哦，好，没关系。啊，他确实强势，我都根儿上了已经。不是，你看见他就感觉你错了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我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我刚才没拍，我就能感觉到一种压力扑面而来，我这个手就颤颤抖抖的。能理解，有的男人是这样子的。啊？对呀。呀，我现在就拍。哎，我真能感觉到你那个气场，但是我觉得是因为对就要拍灯吗？还是因为笑才拍灯啊？因为怕就可以拍灯。你就忠于你自己，你要自己决定啊。我现在命令张慧是让张雨绮都惧怕的神，真的。
所以我压力就很小了。可以很厉害，很厉害。我得到这样的评价，我根本不在乎你那一票。来，各位有没有其他的来自好笑圈的朋友要对张慧发起抢麦挑战？好。哦，张慧反选。你是出场顺序是几啊？我最后一个。我选你。为什么不选我们？张慧选择的是姜子浩，掌声送给姜子浩。姜子浩，有的打，那个有的打。大家好，我子浩。又来了我啊！你知道有些朋友可能不知道，这个脱口秀比赛啊，每年我都在。有些评委都不在了，我还在。5个冠军有4个都不在了，我还在。其实我也自己也没想到能把脱口秀干出一种铁饭碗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烦啊！每年节目都会有弹幕说这个子浩到底是谁在看？大家知道吗？哎，哪怕 NBA 最差的球队也是有球迷的，你得理解他的存在。我问过我的粉丝了，就为什么喜欢我。其实我一个粉丝的原话是，因为不是所有人都喜欢那种爆笑的脱口秀啊，不是所有人都喜欢那种有文化、有表达、有梗的脱口秀的吗？哎，你说极端一点啊，你说不定就有人喜欢那种特别尴尬的脱口秀演员，对吧？人家就那种练尬屁不行吗？啊！而且过去这1年半载啊，真的很多亲戚朋友，包括脱口秀的观众都在问我一个问题，就是我在干嘛？还在做脱口秀吗？你看，原来每个行业都这样的，就只有走在最前面人才会被看见的。之前不是有个热搜吗？大家看了吗？就是聊了很多脱口秀演员那个现状，说谁在拍电影啊？谁在录综艺啊？我一边看一边想，那个子浩的现状呢？啊，没有人关心吗？他前几天在他表哥的婚礼主持上大放异彩，大摇大摆，就没有人大肆报道一下吗？我说真的，像我这种基层脱口秀演员，就是这个样子的，大家知道吗？就是在给什么婚礼主持啊，给领导加点梗啊，我们就在接各种的零活，这就是我们的灵活就业，大家明白吧？而且有活就不错的了。我们平常的工作就在幕后，就是当编剧，给别人写段子啊，贩卖我们的幽默，大家明白吗？但是幽默真的很主观的，所以我们经常会受到一种委屈，就是每次我把我精美的段子交上去啊，那个客户回复就一句话，我不知道好笑的点在哪里，回去改改吧。然后我回去啊，看到那些标注的啊需要删改的部分，我说你这不是知道在哪里吗？啊，精准的删掉我所有好笑的点了。我一直觉得我自己做了这个东西啊，就是买卖，买卖哪有什么叫爸爸当孙子的，搞得这么卑微了吗？我从小的观念呢，就是你想要花钱从我这里得到东西，你起码喊我一声老板吧。你们大家有见过那种广东菜市场那种老板吗？他们就是个典范，你们知道吗？他们那个样子就天天在那叼个牙签，你知道吧？横得不行，你知道吗？我以后卖段子我就得学他们那个样子，就人家问老板段子怎么卖，我就说靓仔你想怎么买啊？我这里500一条，买3送1，送什么？送谐音梗啦，送什么？什么？你问我的段子新不新鲜？你自己有眼看的吗？又是那英又是汪峰的，你说新不新鲜呢？你怕我这些东西违规不合法？切，靓仔，你懂脱口秀吗你？问这个你就外行了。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在这里做了7年了。你看看这个市场，很多档口都不做了，我还在这里。你问问这个市场其他人，谁不知道我浩哥的段子就算不够幽默爆笑，但也绝对安全可靠。
靓仔这样啊，我看你是诚心要了啊，最低450一条，拿走啊，拿走。放心，我这批段子超炸了啊，因为都是从呼兰那里偷的啊，赚大了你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难，这个有点难。有点不好说了。对，来看一下张慧和子浩的分数情况。啊，子浩创造101。张慧晋级。没有，我们是双淘汰的教室。我晋级棒。哎呀，我是最低票数拖过来的。恭喜二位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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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